梵蒂冈的西斯丁教堂花了7000多万台币，添加了7000颗 LED 灯，让文艺复兴大师米开朗基罗的作品看起来更接近原来的颜色。教堂里面也加装了新的空调系统，现在每一次参观的人数可以增加到2000人，所以原本每年就吸引600万游客的教堂，未来会有更多人前往欣赏大师的作品。梵蒂冈著名的西斯丁教堂亮了起来，加上 LED 灯还可以再亮一点，让壁画的颜色不会失真。经过3年施工，西斯丁教堂耗费大约台币1亿4000多万元，加装了7000颗 LED 灯，还有新的空调系统，其中照明设备就花了7300多万。西斯丁教堂里面有文艺复兴大师米开朗基罗的壁画《最后的审判》，还有穹顶画《创世纪》。穹顶中心描绘了旧约里面《创世纪》的9个场景，场面很大，气势恢宏，人物也很多，是米开朗基罗的代表作。大师作品每年都吸引超过600万旅客参观。现在新工程完工之后，西斯丁教堂一次可容纳2000人，渴望突破原来的参观人次记录，让这个已经有531年历史的教堂，透过新科技更完美呈现大师巨作的震撼。